山耳朵是水仙，火玉黃花顯靈前。自悔化作白骨的血淚染成紅杜鵑山耳朵狀元紅，識得浮生總是空。錢財寶貝如山積，時候何曾在手中山耳朵劍開膛，把尾鎮守烈兩旁。靈前羅列般般有，那見亡人親口上山耳朵風入叢，悲聲吹入禾塘中。知道修煉尚如此，今朝已去永無蹤。山耳朵是收購，這樣世下誰懂漏？金銀珠寶似寶去，只得山頭土一有。山耳朵是誰讓？陰魂渺渺在何方？這孤林裡悲啼哭，報祭良處也凄涼。山耳朵是雪離，正是離愁嘆別離。愁人莫向梨花坐，看見梨花手更悲。山耳朵是金錢，金錢難買得名長燕。有錢買得人間壽，富貴之人萬萬年。山耳朵是芙蓉，似花非白又非紅。發於聲聲凄讚詠，自薦善靈上南宮。山耳朵菊花身，愁眉寶劍對方身。蝴蝶紛紛發過，寶劍花前月下人。山耳朵是知勁，人生好似隨浮萍。一陣狂風來打山，東西南北任飄零。